大家好，今天这个小视频给大家展示一下，我是怎么样用这种铝材把木质的窗户把它包起来。这样做呢，就是为了防止这个木质的窗户受到雨水的侵害，这样呢会导致木头的腐烂。当然了，如果这个窗户的位置不是很高的话呢，那么你可以每年油漆。其实这个木头呢，木窗是非常好的，比这种塑料的、比这些 fiberglass 的要更高档一些。但是它唯一的问题就是它不耐腐。就是说，如果你每1-2年能够油漆的话呢，其实木窗是可以说是 last forever 的。但是有一些地方呢，你不那么容易去油漆它，尤其是2楼比较高。那么这种情况呢，做这种铝的，用这种铝的 flashing 把它包起来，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解决方案。因为这样呢，基本上这个木窗呢就不再会受到这个雨水的侵害了，所以呢可以 last 很多年。这个呢，我也是第一次做这个 project，所以呢，我呢就去 local 的这个 hardware store 去买了这种可以叫 roof flashing， 或者是叫做 general purpose 的这种 flashing， 就这种铝的或者是铁的这种 trim。需要用到的工具呢，是这种可以剪铁的这种 heavy duty 的剪刀。然后呢，你需要锤子，然后钳子。这个呢是一个 folding tool， 就是可以把这个 trim 呢，按照这边是3/8英寸，这边是1英寸，可以把它折起来。因为你买来的这个 trim 呢，它的尺寸呢，只能说是大概的，按照你窗户的这个边框的尺寸，大概的选择一下，那么不一定完全符合你的要求，所以呢，有时候呢要把它这个边缘把它 fold 一下，把它折一下，这样呢你就需要这种东西。这个呢是一个简易的产品，我在 Amazon 上买的，不到20块钱，挺便宜的。当然专业的做这个谋生的人呢，他们有那个设备叫做mantle sheet break， 那个呢是非常贵的，很大。有些地方可能有的租，但是我发现呢，如果只是包一个窗户的话，这种工具也够了。做这个工作呢，它这个 trick 呢就是，当你量的时候，量这个窗户的尺寸的时候，你一定要量2个尺寸，一个是窗户的实际尺寸，另外一个是这个 trim 你要裁的尺寸。可能有人会说，那不是一样的嘛？窗户多长我就裁多长就完了。但是这种工作不是这样的，你裁的这个 trim 要比你量的窗户的实际尺寸呢要长一些，因为它的边缘呢，像这个 trim， 它的边缘它需要 fold 一下。这个呢是为了把这个雨水呢，任何接口的地方呢，它这个雨水呢是顺着这个 fold 的地方是流走的。如果你不 fold， 直接是这样的话，如果接在这个地方的话，那么这雨水有可能就会进入到下面那个 trim 里面去，所以这一点要注意。另外呢，做的时候呢，其实这个的原理呢就跟屋顶的原理是一样的，是一片接一片的。你要从下面往上做，先做窗户的窗台的那个 trim， 然后呢再做那个立柱的 trim， 最后再做顶上的 trim。这样呢，立柱的 trim 呢，它一定是要搭到这个底下这个 trim， 然后顶上的 trim 呢又要盖住这个立柱的 trim， 这样呢这个雨水呢就不会进到这个 trim 里面去，就会流走。所以这一点呢要非常注意。另外呢，就是需不需要打胶呢？其实看情况。如果因为水呢是往低处流的，如果你感觉到这个接缝的地方，可能水不一定会流走的话呢，那么就需要打胶。
如果明显的有这种倾斜度的话呢，其实呢也不需要打胶，因为水呢不会走到高的地方。这个就基本上呢，是我要说的一些trick 吧。另外呢，买这种材料的时候，当然铝的呢会好操作一点，因为铝比较软，铁的会比较硬。另外呢，你可以多买一点，多买个20%，因为尤其是你第一次做这个工作的时候呢，很容易卡错，所以呢，多买一点呢，省得你来回又要去第二次又要去开车去买，这样呢能够节省你不少的时间。这个就是我买到的一种铝材，这个一根呢大概8块多钱，不是很贵，一个窗户包下来60、70块钱吧。这个呢，你看我那个窗台呢，其实不是100%的符合我那个窗台的尺寸，所以呢，我做窗台的时候呢，把这个部分把它剪掉了，把它做成这种效果，这样。然后呢，这个是中间的立柱，我也是把中间的剪掉，把这个部分剪掉，然后把它用这个工具把边上 fold 一下，然后做成这种立柱。好的，那么下面呢，我们就开始这个 project。好，第一步呢，就是把这个铝材咔成需要的尺寸。我刚才已经说过了，需要量2个尺寸，一个是窗框的实际尺寸。一般在这个实际尺寸的基础上呢，再多加1英寸到2英寸。这个目的呢，是因为这种 trim 的边缘呢，需要把它折一下，这个是为了引导这个水流呢，流到窗户以外的地方。像这个窗台上这个 trim 呢比较长，它两边都需要折，所以呢要多出2英寸。好，有4根立柱，有2根是在中间的，所以我要比一下这个中间2根立柱的位置。在2根中间立柱的位置呢，需要剪一个小缺口，窗台上的这根 trim 呢才能紧密的贴合窗框。这个是中间的2根立柱，因为这个立柱呢它是3D 的，凸凹不平，所以呢要根据窗框的实际情况折出所需要的形状。这个呢需要做的比较精细一点，因为这个呢相当于给窗户做一件衣服，一定要让这个 trim 呢非常紧密的包裹住这个木头的立柱，才会有比较好的效果。这根小的 trim 呢，我用来做窗框下部分，不到32寸，但是它呢是直接搭到这个窗台上的一根 trim 上面。因为呢，我多留了大概不到1寸，因为在边上呢我需要折一下。32寸半。在边上1英寸的位置，我把它剪成单层的，之后安装的时候呢，把它折一下。其他部分都是双层的，装上去以后呢，它自然会形成一个斜度，正好搭到窗台上的那根 trim 上面。好，这个是窗台上的这根 trim， 大家可以看到2头我都折了一下。
刚好是1英寸，所以正好可以用来折一下这个窗框下面的这根 trim。两边的2个窗户呢都是死窗户，所以呢，它们都是挡开的。在钉这个 trim 之前呢，我会用钻子先钻出孔。窗框下缘的这个 trim 就装好了。现在立刻呢，我就要打胶，因为一旦这个立柱的 trim 装好以后呢，在重叠的部分呢，你就够不到了，你就不好打胶了。这个部位是比较关键的，因为如果雨打到窗户上的话，如果这个部位不打胶的话，那么水就会从缝隙进到 trim 里面去。好，现在我在做这个中间立柱的这根 trim。现在呢是侧面2根立柱的 trim， 这个呢我就基本上用到它原来这个 trim 的形态，是一个梯形。大家可以看到下面呢我已经折了1英寸多，上面呢根据这个窗框的形态，把它折出需要的形状。好，我上了几根螺丝钉，把它固定住。下一步呢就是打胶。首先我在这个窗框下面的这根 trim 和窗台上这根 trim 之间呢打了胶。这根活动的窗户呢，下面的这个 trim 呢不能够裁得过长，应该跟窗户的尺寸完全一样，甚至还要稍微小一点，因为它是活动的。如果过长的话呢，你窗户打开的时候，它会阻碍窗户的运动。这个基本上就是完工的效果。这个立柱的 trim 呢，我就直接把它塞到了这个窗户 original 的这个顶上的这个 trim 里面。那么顶上有一排呢，我就没有再加装额外的 trim， 因为这个是在屋檐底下，顶上几乎不会受到雨水的侵害。好，现在这个窗户已经做完了，呈现出崭新的样子。基本上这种 finish 呢，只有一点一点的这个边框是木头的，这个定期油漆就可以了。但主要的这个立柱呢，这个边框呢都 cover 住了，包括这里。而且呢，在窗户的下部分是最容易被水侵害的，这个地方完全都被 cover 住了。所以基本上这样做了以后呢，可以 last forever。好的，感谢您收看这期视频，希望对您有所帮助和启发。如果您第一次访问还没有订阅，请点击红色订阅按钮。如果您觉得这个 project 非常棒，请给我一个 thumb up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